是不留情面、不留余地的用生命在吐槽，有很多槽点实在是让人忍俊不禁。像张雨绮做主他的那期，他的槽点就是选男人没眼光、蹭红毯和整容，王岳伦则是靠女儿火，还有吃软饭，潇潇是整容，卢正雨模仿周星驰导演的 6.4 分的绝世高手，而沈畅的槽点就是和张雨绮的闺蜜关系。个人始终觉得张雨绮做主他的第八期吐槽大会二是吐槽的最狠的一次，每个人的槽点都被挖掘了出来了，不像有几期每个人都只有一个槽点，各位嘉宾都围绕着每个人的一个槽点吐槽，这不像是吐槽大会，更像是表彰大会，我相信这才是吐槽大会自己的方向，多方面的挖掘每个明星的特点和槽点，越来越敢说，也越来越好看。就拿王岳伦为例子，王岳伦虽然坐在嘉宾席，但是总会被有意无意的提到，被吐槽的像是第八期的主咖，吃软饭、拍烂片、靠女儿的几个槽点，其实都是观众对王岳伦的典型印象。尤其是李诞对王岳伦的吐槽，更是花费了很大的口舌讨论王岳伦的拍烂片，还调侃王岳伦的啃老。除了王岳伦以外，其他吐槽大会所邀请的明星和主咖也是有着满满的槽点，青年导演卢正雨被称为周星驰接班人的梗也是屡屡被提到，他可谓是周星驰的头号粉丝，但是他深受星爷影响所拍的电影《绝世高手》却只有 6.4 的评分，而且这个接班人的称号也是被大鹏、沈腾、教授易小星等20多个导演共用。吴昕其实也上了吐槽大会，说到吴昕就不能不提起《快乐家族》了，大众最早开始认识吴昕大多都是在《快乐大本营》，他在大本营中绿叶的角色也成为了槽点，还有他和谢娜的不和传闻、一姐之争，以及和潘玮柏的吴伟雄 CP 档也成为了大家调侃的对象。而吐槽大会经费真的是富裕了，虽然没有换掉主持人张绍刚，但是主咖咖位提高很明显，像有一期请到了娱乐圈的大姐大刘嘉玲，提到嘉玲姐就让观众不得不想起大众情人梁朝伟，而刘嘉玲、梁朝伟以及张曼玉三个人的爱恨纠葛也被大家所关注，刘嘉玲爱打牌、爱投资都被在场的嘉宾吐槽和调侃。除了以上这些明星的槽点，马景涛的咆哮、林雪的万年配角、金星的毒舌主持、宋方金卧底横店还被宋丹丹改剧本，快乐大本营亲儿子魏大勋不好好拍戏总是上综艺等等，一些槽点都被在场的嘉宾调侃。吐槽大会可以说是有看点有亮点，希望快点开始新一季的吐槽大会，可以继续表演花式的吐槽脱口秀，为观众